这是一个肺癌患者全身拍的 CT 的图像，这个肿块呢是长在左肺靠近肺门的区域。那这个地方是纵隔以及左侧颈部淋巴结的转移，这个是左侧股骨的转移。这个患者其实呢一直有一个信号被他忽视了，就是他老早呢就有咳嗽的症状，但是呢也不是咳得很厉害，就是干咳，断断续续的有1年多了。他因为有抽烟，他就一直以为是抽烟引起的咳嗽。咳嗽啊，确实是肺癌最常见的症状之一。那么肺癌的咳嗽呢，表现为以下几个特点：第一就是刺激性的干咳，表现为无痰或者是少痰，而且咳嗽呢比较剧烈频繁，常规的止咳药物呢很难缓解，这是因为肿瘤刺激气管、支气管黏膜，引起这种顽固性的干咳反应。第二种咳嗽呢是高音调金属音咳嗽，声音比较尖锐，就像金属碰撞的感觉一样。当肿瘤生长在大气道上，对气道产生阻塞压迫，导致气流通过不畅的时候，就容易出现这种特殊的咳嗽声。在临床诊断中，这往往是比较典型的肺癌警示信号。第三是咳嗽伴有卡血，卡血的量可多可少，有的时候是痰中带血，也有的时候是咳鲜血。因为肿瘤组织呢血供比较丰富，但它质地比较脆弱，剧烈咳嗽的时候很容易会导致血管破裂出血，从而出现卡血的症状。第四种是咳嗽伴有胸痛，咳嗽的时候胸部有疼痛感，疼痛的程度不一样的，可能有的是钝痛，有的是隐痛，有的是刺痛，这是因为肿瘤侵犯到胸膜、胸壁等等这些周围组织，那么咳嗽的这个动作牵拉引发的疼痛。如果咳嗽具备以上这些特征，特别是长期抽烟、有肺癌加速史人群，或者是长期处于污染职业环境中的高危人群，一定要提高警惕，及时的去医院进行肺部 CT 等相关检查，来明确诊断，以便呢早发现、早诊断、早治疗。希望大家了解这些。